藏，歌舞的海洋，悠悠历史长河中，能歌善舞的西藏人民，在这片辽阔无垠的大地上，创造了灿烂多姿的歌舞文化，养育着包罗万象的艺术之灵。高天厚土的自然环境，赋予了西藏人民宽广的胸怀和坚韧不拔的精神，繁衍生息于这片古老的高原上。口不离歌，身不离舞，舞蹈韵律深深融入进生命跳动不息的脉搏。这里的歌曲旋律优美辽阔，婉转动人，这里的舞蹈种类繁多，刚柔相济。万里羌塘，牧歌悠扬，牧人们在这片辽阔草原上驰骋，游猎中感怀天地，恢弘热烈的舞步，寄托着对大地的敬畏，对生活的无限热爱。酥油茶醇厚飘香，青稞酒回味悠长。粘稠河边，拉兹堆起的歌声响彻云霄，琴弦上翻飞的手指弹奏出美好生活的乐章，欢腾的舞步舞出热烈的藏家情怀。假鞋舞步厚重沉稳，动作粗犷豪放，那是来自疾风之首珠穆朗玛的祝福，那是雪山深处的欢歌。江噶尔藏戏、蓝面具藏戏四大流派之一，雪山江河作背景，草原大地为舞台，面具色彩斑斓，唱腔高亢雄浑，是藏文化的活化石。象群河的落日里，扎达土林见证着斗转星移，宣武雍容华贵的服饰，独具特色的音乐，典雅流畅的舞步，回望着象雄文化的厚重底蕴和灿烂辉煌。从阿里高原到三江流域，处处漫舞，处处歌，万里江河以乘风破浪之姿奔流古今，气势如虹。热巴舞粗犷奔放，以铃鼓为主，融说唱、鞋、歌舞、杂技、气功、热巴具一体的综合性艺术。弦子舞悠长不绝，以男拉弦、女舞袖，随着弦子节奏的变化，歌声舞姿变化多样。锅庄舞记载着民族团结的诗篇，舞蹈由先慢后快的两段舞组成，基本动作有悠唱跨腿、屈步辗转、跨腿踏步蹲，镌刻雪域文化的璀璨与传奇。林海叠翠，溪流淙淙，云雾雪山之中，是弓步剑舞刚柔并济的旋律，彰显着独具魅力的弓步文化，传唱着人与自然和谐共处、其乐融融的盛世图景。雅龙河畔，青稞飘香，九河卓舞，古典是大地的脉搏，发辫随节奏起舞，
五彩斑斓的服饰如同大地肆意挥洒的色彩，鼓声雷动，震撼山谷，奏响大地的乐章。美丽拉萨，古老与现代相应，历史与未来交融。朗玛堆写，朗玛是一种以歌唱为主与舞蹈相结合的表演形式，堆写俗称为藏族踢踏舞，比较注重脚下动作，在舞蹈时会发出明快响亮富有节奏的声音，好比藏族歌舞艺术海洋中一朵雍容典雅富丽端庄的牡丹，是世代藏族人民在生产生活中用智慧创造和发扬的艺术结晶，写清古朴醇厚，是一种在盛大或隆重的庆典上表演的歌舞艺术形式，根据每首歌的歌词内容特点节奏不同而有着不同的特点，舞步轻快潇洒大方，赞颂着五谷丰登万事吉祥的美好愿望。巍巍高原传承千年的舞蹈步履不停，滚滚长河悠扬的旋律传唱着创造美好生活的壮志豪情，保护传承发展初心依旧，生生不息。